各位精神焕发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到胖天使整形小课堂，书接前文啊。自从上周得新冠肺炎之后，认认真真的休息了1礼拜，咳嗽痰喘逐渐缓解，这周开始已经能生龙活虎回上班了啊！你终于回来了。生病这几天啊，实在是没有精力逐一回复私信留言，请大家恕罪责恶啊！当然有的留言实在不知道怎么回，比如说啊，你作为一美国贼啊，给美国人卖药做广告的，整形带着蹭热度，不配谈科贝之类的。谣言呐特别可怕啊！你回吧太 low 啊，不回吧就跟默认了似的。反正大家明白几个事儿啊。其一呢是9部委明确规定，医生禁止接任何的药物广告。其二呢是我们整形科大夫不仅现在就要支援发热门诊啊，就连我们病房都在随时备战，做好了清空收治新冠病人的准备。而我老婆在的病房现在已经开始收治新冠病人了，所以到时候如果你要觉得我们不够专业，烦恼另找地方去。跟这些相比，还有更逗的谣言啊！虽然上周确实得病趴窝了吧，但是总体上我还行，一没插管上机，二没输液吸氧，就是靠着雾化吸入加上口服药硬刚过来了。但是上周末不知道哪儿来的消息，说我进抢救室已经不行了啊！于是1天之内微信区快炸了，都是奔着见最后一面来看我的。哎呀，那个话说的声情并茂，涕泗横流啊！什么你给我挺住一辈子兄弟，还能说话吗？有什么我能做的尽管提。以至于啊，周一去上班碰人打招呼，他们都跟见了鬼似的。你不是那个，你这就好了啊？我没好，我在抢救室呢。今天来的是我弟。说到这块儿，就不得不提现在大量出现的新冠肺炎病例了，老年人居多，病情轻重不一，而且首发症状通常就是以发热加咳嗽为主啊，就跟我情况差不多。所以这时候就出现了一个集中爆发的问题，我发热加咳嗽了，抗原阳性。我是不是肺炎？要不要像胖天使一样去急诊拍 CT， 包括用上一系列的加强治疗呢？众所周知啊，重症感染早1天救治就好1分预后。但如果你本身是个普通的轻症的啊，专门花上好几个小时去医院急诊排队，不仅浪费已经严重挤兑的这个医疗急诊资源，本身也不利于病人的休息。那么今天我们要着重谈的就是作为一个非医疗工作者，如何去简单的判别自己或者家里人呼吸系统感染的位置、性质和严重程度。我们给大家3条判别原则。其一，看咳嗽的性状啊，咳嗽大家都会，但是不同咳嗽的声音可能代表了呼吸系统感染深度的区别。像是这样的咳嗽方式啊，通常来说是干咳为主，偶尔咳痰出来，一般也是白黏痰的这种，在 COVID 阳性病人里，往往是属于上呼吸系统或者说轻症感染。他们可能主诉说啊嗓子冒烟，或者说吞刀片一样的疼痛，水都咽不下去啊，在他们身上都是有可能出现的。但是这种情况大约持续个2到5天左右之后，嗓子就会从疼痛逐渐变为痒啊，继而可能咳嗽还会加剧啊，咳出来浓痰比例也会增多。你可以把它理解成身体对于这些残余病毒负荷的一种清除。但是只要咳嗽的性质不变，都是这种这样的，那一般不用慌，大概率是一个轻症，跟肺炎关系不大。可是，一旦咳嗽变成了那就完全不一样了啊！这种来自胸腔深处共鸣的咳嗽，是支气管甚至再往下的下呼吸道感染所特有的。为了咳出这个地方的痰，需要膈肌、腹肌一起用力，以至于胖天使在咳嗽加重那几天，甚至出现过多次的膈肌痉挛和腹肌抽筋啊！不仅质疑胖子有没有腹肌。除此之外呢，另一个明显特征就是痰里面会有血丝啊，甚至直接就是鲜红的。这是因为毛细血管在剧烈震动之下出现破裂所致。像我上周就卡了1礼拜的血痰，这种情况就要非常警惕肺炎的可能了。与此同时呢，由于气道的明显肿胀，在不咳嗽时候，只要你稍微用力呼气啊，嗓子里面就有这样的声音出来，我们称之为哮鸣音啊。如果你自己或者家人有了以上的全套症状，那么很可能已经感染到了下呼吸系统了，我们称之为新冠肺炎。但也并不是所有肺炎患者都需要住急诊的，因为肺炎和肺炎也存在个轻重缓急。我们所提到需要紧急救治的肺炎，通常是指出现呼吸窘迫、缺氧、喘憋症状的患者，他们比起普通型的新冠肺炎，就是类似于胖天使这种情况的，更需要合理占用医疗资源，包括但是不限于吸氧、住院，甚至上呼吸机插管等等。所以第2条判别原则送给大家，就是你是否感到喘不上来气啊？当然喘不上来气也分等级，阳性了你去跑一全马，那1半人估计都得撂路上。之前报道的许多阳性转阴了去打球啊，然后呼衰、心肌炎去世的，不都是这道理吗？你肯定不能用一个剧烈运动来测试呼吸系统感染患者的氧储备。那最简单的分水岭其实就1条，你平卧的时候憋不憋气。以胖天使新冠肺炎时候为例，
我当时完全躺平的话，是感觉有一点缺氧憋气的。这个时候，如果你把枕头垫高，半坐起来，就能完全不憋气。同样，如果您阳了，咳嗽还平卧憋气，那就有可能已经出现了肺炎的情况。这种时候，如果说坐起来或者说俯卧位，也就是趴着能够完全缓解的话，那多半还是一个普通型肺炎。顺便说一句啊，自然状态下最有利于呼吸和排痰的就是俯卧位。而如果你说你不管什么体位，你都觉得憋气，一定要快速深大的呼吸啊，每分钟20次，恨不得30次，甚至家里有制氧机的需要吸氧才能缓解的话，那啥都甭说了，铁定的重症，建议立即就诊医院的急诊内科或者发热门诊。当然还有些朋友症状介于刚才我说的普通型和重症之间，这种时候可能就需要一个第三方数据来佐证了，所以送上第3条判别原则：止氧。一些家庭里本来就有止氧仪的测定一下止氧数据很方便。家里没有的话去哪测呀？各大的社区药店、药房和居委会一般都是备止氧仪的，借用一下，很快就能明确诊断。我们目前止氧的要求指南上写着，自然状态下氧合93%以下的阳性患者，就建议去医院急诊就诊。注意我说的是自然状态，不是你上下楼之后、憋气之后、拼命深呼吸之后，更不是吸氧之后。有朋友这几天就问我说，他奶奶这几天一直发烧咳嗽，吸着氧的话，氧合93%行不行？我告诉他要立即马上去急诊吸氧状态下93%已经非常危险了。顺便再额外多说一句现在打电话叫救护车送急诊的一个小注意事项之前我朋友遇见过，家里头老人新冠肺炎、胡衰，打电话给120说要送急诊，120问说有没有人对接呀？没有人对接的话不能送。你听着是不是特别奇怪？急诊病人打120还需要提前知会医院接不接收吗？后来我问了一下急救中心的人，才明白是怎么回事。主要呢还是现在有一些丧葬资源挤兑，家里头出现可能患者去世的情况，这个时候打120送医院，太平间如果没有位置的话，没法接收，就会很难办。而其实如果是真的重症患者需要接受急救的话，打120是完全不需要对方医院接收这条件再拉人的。大家说如果遇到类似问题，电话里面一定要跟急救中心交代清楚，别产生误会。最后可能还有朋友会问我家里头雾化机、制氧机、止氧仪都齐全了，现在新冠肺炎考虑重症，那我去了医院是不是无非也就是吸氧，还要排长队，可能连床都没有，座都没有，还躺地上，那我能不能在家里治疗胖天使的意见就是千万不要想当然，还是建议去医院，就算排几个小时的队也得看急诊，也要做 CT。 而且大家得明白去医院有时候重要的不是治疗本身，而是在明确诊断基础上获取一个最为妥当的治疗方案。明白了吗？比如说上期提到的给胖天使开的雾化加止咳加抗炎的各种医嘱，对于不需要住院、不需要吸氧的普通型新冠肺炎成年患者根据病情还可以开上次视频中很多人提到的阿兹夫定。而对于有高危因素的普通型病人，比如说老人、没打过疫苗的病人，或者各种符合高危条件基础病的患者，同样根据病情开帕克斯洛韦、维德西韦、蒙努匹韦等等，当然后两者在国内还没进。至于说需要鼻导管、面罩吸氧、高流量吸氧乃至上机的重症患者，除了留院观察治疗之外，还要用糖皮质激素、IVIG、托周单抗、巴瑞替尼，甚至预防量的肝素抗凝。事实上还有很多在医院能够进行，但是在家里无法进行的针对性治疗。所以一言以蔽之当你或你的家人发热、咳嗽、喘憋、氧合下降的时候，请务必到医院就诊，寻求妥善治疗整形科大夫就这样为了蹭流量又非专业性的水了一期视频。据说还是个坚持盗药的卖国贼怎么诋毁我无所谓，但是大家在这个医护人员前赴后继奔走新冠战场的冬天，请一定对在发热门诊、急诊和新冠病房战斗的医疗工作者多一点点包容。当然你也可能遇见我，或许你在急诊等了4个小时才冲上血，但是护士呢一针没扎出来于是你特委屈又生气，把护士骂一顿。但是你知道吗？他可能已经连续工作10几个小时，不眠不休，不上厕所了。他的家人甚至他自己可能此时此刻病得比你还重。我们有些人喜欢站在道德制高点上指点江山骂人打字就觉得天下太平了。其实生活中哪有那么多岁月静好无非是有人乐意去多做点罢了。2022年即将过去，回首往事，收获满满，感慨良多。敬各位朋友敬我们过去的1年。再次感谢大家观看胖天使整形小课堂，我们明年再见。